台湾，因为这里是丰富多元又有生命力的地方。我爱台湾，因为我爱的人都在这里，所以我更爱这片土地。我爱台湾，因为这里有很多好吃的，而且呢还有浓浓的人情味。我爱台湾，因为在这里能够容纳不同的声音，在纷乱中展现民主的真谛。我爱台湾，因为这里帅哥美女特别多，所以在参加路跑的时候，搞不好会有一场浪漫的艳遇。我们在搜集10000个爱台湾的理由。4月26号，4月26号，4月26号，让我们一起。